气象局再发布1级热浪警报，击打霹雳和吉兰丹6个地区，预计会出现高达摄氏37度的高温天气。接到1级热浪警报的包括吉打、万拉巴鲁、霹雳、拉律、马登、江沙以及中霹雳，还有吉兰丹、马章、瓜拉吉赖。这些地区会在这3天的气温预料会维持在摄氏35度到37度之间。此外，东马的日间气温预料会保持在摄氏35度以下。气象局提醒民众注意防暑，减少白天的户外活动，尽量待在阴凉或有冷气的环境中。